大家好，我是周口水电胡工。客户反映说，他们刚装的新房，结果客厅的空调漏电保护器有时候会频繁的跳闸，有时候是一两个小时，有时候是一两天会不定时的跳闸。让我们过去给他检查一下什么原因。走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正常的开客厅门的话，就是它光跳闸，这个蓝色的按钮没有弹出来是吧？那都怎么都，它能是然后跳了，你有退燃气，它还管用是吧？走，不去了，停会又跳。你开吧，开吧，现在开开，开半个小时看。经过检查，我们发现他们客厅三匹的空调用的是20的漏电保护器，有点偏小。空调开时间久了，它就会发热、过载、跳闸。现在我们更换成32的漏电保护器，上面的主线也换成6平方的。现在空调可以长时间的运行了。今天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，有什么水电问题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评论。